很高兴再次见到大家，估计很多人都不想再次见到我了。好，咱们那个见到我就意味着实验快开始了。咱们现在那个这堂课主要讲讲下面该进行的实验，就是你以后所有的实验准备都是从这堂课的内容得到的。以后我就不再讲这些实验的那些相关内容了，就是告诉默认大家已经开始会实验了。好，现在是。因为那个数字逻辑课和数社课已经把那个 VHDL 语言已经讲得比较透彻了吧，应该是。然后我这节课，因为是一个实验预备课，我就主要讲一讲咱们的，可编程逻辑器件设计，再讲一讲 VHDL 编写的注意事项。有很多同学写的时候有点问题，还有就是软件的使用，ISE Foundation 的使用和我们以前用的 Codas 是另外一家公司的软件。我也会详细给大家介绍一下，手把手的教大家把这个第一个实这个软件如何使用介绍一下，然后再介绍一下实验环境和实验介绍。哎呦，都是二了，弄错了。然后首先讲一下可编程逻辑器件，这里面就讲一讲我们的可编程逻什么是逻可，简单介绍一下什么是可编程逻辑器件，还有它的一般的设计原则，还有它的设计流程。从一个系统的观念来讲一讲我们如何对可编程器件进行设计。首先讲讲可编程器件，咱们以前用的在数社课的同学可能已经用得很熟悉了，但是那个数电课的课程主要是集中在微片式的，可编程器件呢就用了一小部分，咱们还是再介绍一下。其实这可编程器件 PLD 叫 Program Logic Device，它可以说是现在目前电子设计领域中最具活力和发展前途的一项技术了。基本上很多很多硬件设计，尤其是数电设计，都离不开这个可编程器件了。它的影响可以说是不亚于70年代出来的带片机。咱们大家现在用的所有的设备，不管是你的手机还是你的笔记本，都会或多或少的已经有可编程芯片在里面了。咱们最早的以前的，记得以前咱们买的主板，是一块主板上有很多很多各种各样子的芯片，对吧？现在咱们拿到一块主机的主板，一般就一颗南桥北桥，然后一颗 CPU，别的器件很少见到了。为什么？因为有很多都用可编程器件来代替了，或者集成到里面了。这样我们可以最大限度地降低我们的成本，降低我们的功率。所以我们的手机更明显了，一个 ARM 加一个可编程器件，整个手机功能全部都在里面了。当然还有一些模拟电路部分了。这是我们的可编程器件，所以说可编程器件是我们目前来说最具活力的一项分支，也是我们作为计算机系，咱们的学生。至少应该明白和基本掌握的一项硬件设计的一个基本的工具，还有它的一个载体吧。PLD 能干什么呢？首先，咱们做数字逻辑课的时候已经做过了。我们简单的所有的7400呀、160呀这些芯片，都可以用那个可编程器来完成，对吧？咱们可以做很多以前的实验，都可以来完成，而且它的性能会非常的好。咱们现在还可以，它还能做什么？它基本上是所有的数字器件的功能，它都能完成。这是可编程器件的一个最大的一个优势。它虽然速度不一定能赶得上那些 ASIC，但是它的这个功能是完全可以实现的。咱们在组成原理课上就要用咱们的这个 PLD 做一个简单的一个 CPU 出来，要把你的。做一个简单 CPU，把你的自己的写的一个，把我们的这个监控跑在上面，也就是一个简单的一个 CPU，就和我们以前玩的那些，什么游戏机一样，也一个小的很小的一个 CPU，能跑一些东西出来。好，目前那个咱们的生产这个FPGA 和 CPLD 这种可编程器件的厂家主要有两家，一家叫 Altair，一家叫做 Xilinx，这两家公司。基本上占了全球份额的90%以上，他们还有一些什么 Lattice、Actel 的，这样的就是一些比较偏门的一些公司了。他们公司主要，比如 Actel 的，他们主要为那个军工或者航天做一些 FPGA，这种的 FPGA 稳定性会非常非常好。咱们上学期数字类课上已经用了这个 Altair 的，就是那个 FPGA，咱们在组成原理课上。换另外一家公司的，就是那个 Xilinx 的这个 FPGA，这两家的 FPGA 有什么区别呢？简单说就是 Altair 的贵，Xilinx 的便宜。这就是这两个，它但是你现在，
咱们的一般的那个学校科研部门都喜欢用阿特尔公司的这个 FPGA， 它的 FPGA 性能比较好，容量比较大，就是比较贵。而这个赛灵公司呢，在工业界用特别特别多，你买到了一些什么的那些深圳产用产品上的，一般都是赛灵的，很多都是赛灵的芯片。一般来说，同样规模的一款芯片，赛灵的价格是阿特尔的三分之一左右。还有一点就是赛灵的工具，可能在以前来说，它的工具比不上阿特尔的工具这么人性化。我现在已经好很多了，大家用起来也不会遇到什么问题了。好。我们现在讲讲这个 FPGA 叫做 Field Programmable Gate Array， 现场可编程门阵列。最后我们的 GAL 就是一个结合我们可编程一个非常大的一个 GAL， 我们可以把它那个进行编程。这个 FPGA 是基于 SRAM 的构架，最后我会讲讲什么它为什么基于是 SRAM 的构架，集成度非常的高，可以做到现在最高的 FPGA 能做到2000万门以上。2000万门这一个什么概念？你想想你的一个00只有8个门，对吧？它也能做到2000万门以上，你可以把你很多 CPU 直接放在里面了，就可以把一个很大的一个系统放在里面，什么256个 CPU 都可以往里头扔。它以 LE 包括查找表和触发器还有其他一些功能为基本单元，每个 LE 是它的一个基本单元，来组成它的一些逻辑还有触发器，以它一个查找表、触发器还有一些 IO 来组成它的一个基本功能，然后。内部嵌入了一些 memory， 因为我们那个一个 memory 在我们的那个数字逻辑中、电路中，一个 memory 占用的门数是最多的，对吧？它可能会占到12个门才能组成一个 memory， 才能组成一个位。所以说，我们的如果你要用纯粹用 FPGA 来实现 memory 是非常非常耗资源的，所以它会在里面内嵌了一些 memory， 让大家来使用。还有比如更高功能的，你要求速度的，放一些 DSP。当然它支持的 IO 标准也非常丰富了，有 3.3 的，还有 1.2 的、5伏的等等，这些东西都可以支持。然后咱们的这个 FPGA 是基于查找表技术的。什么是查找表呢？咱们都查过对数表，对吧？我们把所有的输入当做对数表的一个输入，查出来它的结果就是你的输出结果，对吧？采用这种那个结构的 CPU 那个可编程芯片就有阿特尔公司的 ASX APEX 系列，还有咱们 Xilinx 用的，咱们目前用的 Spartan 系列的 Spartan 从1一直到 Spartan 到6，还有它 Vortex 系列，它比较高端的一个系列的芯片。查找表就是 Lookup Table， 简称为 LUT， 它本质上就是个 RAM， 对吧？它本质上就是一个 RAM， 工作原理很简单了，因为我们可以理解为任何一个数字电路可以分成。组合逻辑部分和时序逻辑部分，对不对？大家可以理解吧，一个组合逻辑部分，一个时序逻辑部分。我只需要什么？而组合逻辑部分都可以确定说我有任意的输入就会有对应一个输出，对吧？我的输入种类是可列举的，我所有的输入的类型是可列举的，我只要把这些东西都列举出来，然后计算出我所有的这个逻辑电路的可能的结果，然后把结果预先写入到 RAM 中，而这些我所有列举的这些输入就作为我们查找表的输入，有了这个输入我就能查出我的输出，然后这个输出就是我的结果，对吧？还有一点，我可以什么，如果我的时序部分怎么办？刚才我说了，每一个 LE 每一个逻辑单元有一个触发器，对吧？拿这个触发器作为它的时序部分，这样我的一个电路就完成了。然后我们就是相当于是每输入一个信号进行逻辑运算，就等于输入一个地址进行查找表，然后找出地址内容输出就行了。比如我们拿这个例子来说，一个四输入的一个语门，看这四输入语门，我们一个电路，比如是四输入语门 ABCD， 一个 out 输出，对吧？用鼠标，一个 out 一个输出，这样子的话，我们当输入是000的时候，输出是零；只有当输入是111的时候，输出才是一，对吧？我在这边就这样一个存储器，输它的地址就是以 a b c d 作为地址，输出就是我的这个 out。然后
我把地址上从0000一直到1110都存成零，只有把1111存成一，是吧？这样子我的结果就出来了。我只要每次我有一个输入，没有一我每次有一个输入结果，有个输入激励 A B C D， 我就能从 RAM 中查出这个数来。好，有了这一点，我们可以想想啊，我们可以把任意的一个逻辑都可以实现成以存储器的形式，对吧？而如果说我只有比如我的 LE 只有四个输入的话，我可以拼很多很多的 LE， 这样子把它划分成很多很多的这种查找表，然后进行查。这样也会造成一个问题，什么呢？我们的速度没法做得非常非常快，因为我查找RAM 肯定比不上我拿逻辑直接算出来的快，是吧？所以 FPGA 的速度比不上 CPLD 的速度，因为 CPLD 是直接按照那个熔丝表的形式来做的，而我们的 FPGA 是按照这个查找表来做的。而且有一点，就是因为我们的这个它的这个 FPGA， 你每一块查都是通过查 RAM， 是吧？每次查 RAM 都有个延迟，而且我无法预测出我这个查 RAM 和我可能会查很多个 RAM 才能出来一个结果，我无法很精确的算出来这些通过这些 RAM 的一个时间，所以它的延迟也是不可预测的。这就是为什么我们说 FPGA 你的速度还有你的延迟是非常非常不好估计的一个东西。好，行了，我们就整个的一个 FPGA 结构很简单，是吧？看起来它就是一个表，我们只要查表就行了。我可以做一个非常非常大的一个 RAM， 我可以理论上我只要是个数字逻辑的东西，我就可以一个巨大的 RAM 存出所有结果来，我只要查表就能把它结果打出来，这样我的所有数字逻辑的所有数据的功能我都能实现了。好，我们现在我们讲一讲这个 FPGA， 这个 Xilinx FPGA 主要的以下部分的主要组成部分。第一个就是可编程输入输出单元，这个 IOB， 这 IOB 是干什么的呢？就是你的输出或者输入做电平匹配，或者它的一些什么开路输出啊，做这些东西用的。比如你的高阻态也是由它来控制的，由它来做这个来做这个输入或输出，来匹配你的电平。当我们在进行管角分配的时候，还有做那个管角约束的时候，一定要指定说啊，我的这个 IO 是个什么电平的。我们一般用 LVTTL 的一个电平，就比方说3.3伏的一个电平，我们可以用，不要其他设其他电平。然后就是可编程逻辑块。可编程逻辑块里面就是我们所有的真正实现逻辑那部分内容，就是我们那些 RAM 在里面每一块每一个小块的。然后还有一个时钟管理单元，因为我们如果说我把一个时钟也作为一个普通的 IO 给了一个 RAM， 通过这个 RAM 传到最后，这个时钟会非常非常的慢，对吧？它延迟太多了，所以我需要有一个时钟干什么？有一个很强的一个驱动能力的时钟，把所有的东西都连一块。就和我们上次去年做实验，有人同学说我拿一个信号去驱动4个或者8个芯片的时候，发现它驱动不了了。为什么？我的电流能力有限，没法驱动这么多。同样，我的时钟也是因为要驱动太多的东西，所以我需要一条单独的部分来管理我的时钟，就叫时钟管理模块。还有就是片内 RAM， 片内的 RAM， 片内 RAM 就是我的内部存的这些 block RAM。我们可以在以后的实验中，我们可能会用得着。当你比如你要写 catch， 或者做一些寄存器的时候，或者你内部想存一些其他东西的时候，你就可以用这个片内 RAM 来做这件事情。还有一些就是做 ROM 的时候，你做 boot ROM 的时候肯定会用得着它。然后就是一些布线资源了，就是当然这样，因为不同的这个可编程逻辑块之间的连接，就需要这些布线资源来直接把它连在一块。然后就是内嵌的一些功能单元，这种单元就很多很多种了，比如乘法器、除法器。我用逻辑比较不好实现的这种乘法器，我可以用专门的做一个功能模块来给它实现。最后就是内嵌的一些硬核，比如 DSP 或者放个 ARM 在里头。他们也在Xilinx就把那个 ARM11 直接扔到了它的 IP 里面。当然，咱们这款做的实验里面就不包含这个部分了。这个 Xilinx 公司的产品，主要就是有 FPGA、CPLD， 还有其他的一些类型。FPGA 就两大系列，一个叫 Vortex 系列，一个叫 Spartan 系列。这 Vortex 系列就是他们的高端产品。
也是他们也号称是最早做出来这个 FPGA 的一个厂家。然后这个 Spartan 系列就咱们现在用的，它有 Spartan 1，从 Spartan 到 Spartan 2、 Spartan 3，一直到 Spartan 6，现在有 Spartan 7也出来了，一系列系列。咱们用的是Spartan 3的1200或者1600这个系列。然后就是一个一片 CPLD， 就是9500的，咱们的那个每人发的小板上就有一片95144，拿它来干什么？来实现我们的串口部分，我们等会会讲到它。然后就是 Coolrunner 系列的这个 CPLD， 还有就是我们的还有的一些就是配置芯片或者 IP 盒配置芯片，因为我们的 FPGA 断电不保存嘛，因为我们是内部是什么实现的？拿 SRAM 实现的逻辑，对吧？ SRAM 就内存一样，你把一断电，里面数据都没有了，你的逻辑也都没有了，对不对？我们就会说，我们如果一断电，我的 FPGA 所有内部配置数据都会消失。而那个 CPLD 就不会这样，它放在里面就会一直保存在里面。这个 FPGA 现在已经在很多很多的场合、领域已经得到了那个非常广泛的应用了。最广泛的就是数据采集，比如我们的逻辑接口，你的各种各样的接口都很多都拿 FPGA 来做。然后就是电瓶接口，比如你想把五伏变成3.3呀，或者其他的伏数之间转换也是拿它做的。比如电瓶不同，还有一些单端到差分信号的一些转换，也都可以拿它来做。还有就是数字信号的处理，我们的数据采回来，比如数据采集卡，很多也是拿它来做。IC 验证，这是 FPGA 最大的一项功能。很多芯片的生产之前，ASIC 生产之前，比如 MP3 芯片或者 USB 芯片，在它生产出来之前的第一个硬件验证就是拿 FPGA 做的。还有许多那种专用的，比如 ARM 它做，它 ARM 的实际硬件生产的最终的出来的也肯定也是拿 FPGA 先做验证，验证它的一些功能也完备性。然后还有一些其他类的医疗、消费、工业控制等，这都有它的应用了。所以说，数字信号基本上都可以拿我们的这个 PLD 来实现。这个 FPGA 的发展趋势，从它出来到现在，一直在不停地提高自己的性能、密度还有容量，这是一直不断地在提高。我们的实验箱也是，我们的实验设备也是一直不断地更新，一直更新到我们现在的门数。我们最开始的实验的只有10万门的一款芯片，现在给大家实验的已经拿到120万门、160万门的一个芯片了。以前的一个10万门芯片就要大家写个 CPU 出来，现在大家就非常紧张 ，RAM 你开始就没法设计太大，而现在呢，这个容量已经非常足够了，大家做很多东西都是可以的。然后现在成本也越来越低的，我记得我烧的第一块芯片，我拿的第一块 FPGA 芯片是1600块钱那款芯片，然后电压匹配我是第一次做，电压匹配我还没做好，然后刚上了五伏电，没过5秒钟，芯片就烧掉了。所以大家说我们在我们的 FPGA 时候，我已经给大家做好提醒了，而且我们板子也已经做了保护了。你输入五伏，我可以部分保证大家不烧掉它，但是不要拿着你的线乱接，比如把导线直接扔到我的那个板子上，然后再开机，因为我们板子比较裸露，没有保护那么好，你直接连上的话，五伏可能会把 FPGA 芯片烧掉，尤其是某一个 I/O 烧掉之后，整个芯片是看不出来它烧了的，你只知道那个 I/O 不管用。你也分析不出来是你自己写的不对，还是芯片坏了，明白吧？所以不要那个太随意对待你们的板子。虽然大家那个这个板子也比较皮实，但是也希望大家稍微爱护之。我们上面的那个不要轻易把它整个都卸下来。武汉有个同学把整个都卸了，只剩一个空板的扛着走了。好，那扯远了。咱们现在还有它就是那个低成本，电压也非常非常低了。以前的是3.3伏的核心电压，现在只有1.2的核心电压了，然后功耗也很小，封装也变得越来越小了。以前的封装特别大，现在慢慢已经变得最新的可能就是 BJ 封装了，咱们可能下一版就是。然后还有 FPGA 出现之后，使得我们的那个软件不是有那个有它的很多库呀，这些可重用的部件，硬件也现在逐渐出现了基于 IP 的一个设计方法，很多硬件厂商不再提供硬件了。它也是硬件厂商，它提供的是硬件盒，比如最著名的 ARM 公司不生产任何硬件，它不生产任何硬件，它生产的是 IP ARM 的盒。那我公司要生产 ARM， 从它那儿买盒，
买到一个硬核来生产，他不做任何的硬件设计了，这就是他不生产任何，他不生产，他做硬件设计，但不生产任何实际的芯片了，他只是生产这个硬件的设计，只是出售硬件设计。ARM 已经非常非常成功了，这是所以说我们的 ARM 芯片你买不到 ARM 公司的，只有说是什么三星的呀一些 ARM 芯片。然后还有一些开源的硬件组织也提供了很多开源源的芯片，比如 Leo 呀、OpenRISC 呀这一类的开源的 CPU， 主要是以 CPU 为主的一些东西。还有一个最新，还有一些的就是一些比较前沿的了，比如动态可重构技术，在我们的通信领域呀，或者是通信领域，还有什么计算机呀这方面用的很广了。比如我们的通信领域，我当多个那个。数据流产生冲突的时候，或者是某一方向产生很多流的话，我可以立即重构我的硬件架构，让它更适应于我当前的一些应用。比如我可以设计出来很多让我在这一某一路上的那个计算能力增强等等，这些都是硬件发展的一些趋势吧，尤其是 FPGA 出现之后。好，刚刚讲了一些简介的内容，咱们先讲讲这个在咱们设计这个硬件的时候的一些基本的原则。我们在做我们的实验的过程中，你可以不考虑这些内容，但你考虑了肯定会有助于你提高你的 CPU 的速度。就说有些同学写出来的一个 CPU， 有些同学写出来能跑20兆，有人写出来只能跑1兆，为什么？他压根有些人就没有考虑到它的性能的影响，他可能会把一连串的计算一连串延时都加在一块，造成它的速度非常非常慢，但你只要一改的话，发现它提高会很多。这是我们在设计过程中的一个原则。第一条，面积和速度的平衡与互换。你用了面积，肯定速度面积越大，速度肯定越快，对吧？你速度你要面积越小的话，你用的资源越少，你的速度可能会越慢。然后就是第二点，考虑我们的功耗。等会儿我们讲讲我们为什么要考虑我们的功耗。然后就是硬件原则，还有系统原则，还有同步设计原则。用这五条，我会给大家详细讲一讲。第一个，面积和速度的平衡和互换。面积和速度是我们在数字系统设计中的最重要的两个指标。大家在上一期做那个 FPGA 实验的时候，可能会很少有人关注到啊，我这个设计用了多少个门，还有它的最高速度是多少。在 FPGA 在我们的 EDA 软件中都会给出这两个指标来。因为我们的芯片容量越来越大了，大家已经不再考虑说我的面积怎么样了。当你做大东西的时候，这个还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指标。这个 FPGA 作为我们快速原型系统设计的方法，首先就要考虑这两个因素的一个平衡问题。这个面积是什么？面积就是指我们 FPGA 经过综合之后，我们综合实现之后，我们所占用的系统的资源数。通俗说就是我们占用的门数，或者叫逻辑单元数量。现在一般就提逻辑单元数量，我们占用的逻辑单元数量，我们占用的越少，说明我们的设计的越好，对吧？在同样速度的情况下，同样功能的情况下，还有就是我们的 I/O 数量，你占用的 I/O 当然越少越好了。你 I/O 因为 I/O 是有限的，你占用 I/O 越小，说明我需要的外部接口也越少，我的整个的那个最后的 ASIC try 的那个结果也越好。这一指标我们的软件都能给出来，然后。更小的面积，你用的门越少，就意味着你以后出来的那个芯片的成本就越低，对吧？然后速度呢，就是指我们通常说就是指我们的那个系统工作的频率，就是你最高系统能跑的最高的一个频率。你高频率就代表我们的高速度，对吧？就是你的延迟越小，你的最大延迟越小，说明你的这个频率越高。实际上。运行速度的优化，你不仅仅要进行速度优化，你不仅要简单的提高频率，因为你不能说是我压根我设计完一个系统之后，我无限制往上提高频率，肯定不行，是吧？一旦你无限制提高频率的时候，就会有一个延迟超过了你的频率，你的最高频率，对吧？这你就无法工作了，就和我们在做那个传输特性实验一样，传输特性的时候，为什么要测一个传输特性呢？因为那就是个延时，对吧？你如果你的时钟的频率超过了你的传输特性的那个时间的话，根本就看不到那传输特性了，它根本就不等它拉高，自然就下来了，对吧？是这样一个概念吧？我们要怎么样提高？要提高我们的这个运行频最高频率，我们要仔细
考虑我们所有的各个模块之间的工作状态，还有它之间的各工作的时序要求，这都是我们在设计过程中应该考虑到的。然后还有方法就是用应用面积来换。你那第一种方法就是想法减少各个时间的那个各个地方的时间，看找出最大的，把它减少，把最大的延时减少，或者就是并行，把一些最大的一些东西能并行做了就去并行做。那个在我们这有一定的，还有一个条件就是工艺，你提高的工艺越好，你的最小延迟就会越好，最大延迟就会越好，你的那个速度也越快。但这玩意儿是，但是工艺是无法保证的。你现在比如咱们 CPU 说，几纳米生产技术，对吧？几纳米生产技术，这种都是指我们的工艺，工艺越好，我工艺越高，我们的生产速度也就越好。然后我们提高速度，就是第一个提高的方法就是用面积来换速度，就是将原本复用的模块，这些已复用的模块，它如果说是经常复用，比如第一个数算完，第二个再算，第三个再算，我们可以把它进行复制，多个来做，对吧？这样子，这变为并行操作的一个模块，这样就能把我们的速度提高，是吧？在我们组成原理中，流水线就这样一个东西，是吧？我们一长串并顺序这些东西，我给它并行起来，把我们一个最大延时，减少这样的一个延时减少成它的，比如五段流水的话，就会减少到很小，当然到不了五分之一，它会说有五条进在进行并行，是吧？现在五条在这边，这样相当于如果最高情况下刚好在五分之一，是这样一个概念吧？用，但是这样的话，你就会需要我们在 CPU 过程中就会加很多断件寄存器啊，或者很多其他东西来保持我们东西，来使得我们的设计能够执行起来，那么 CPU 能执行起来。然后，但是有很多的被复用的模块都具有逻辑承接或者时间先后关系，你无法直接进行并行化，你就可以用一些其他办法来把它并行一下。然后，还要需要做的事情就是修改你的硬件设计，重新对模块进行规划。比如我们拿这个例子来说，最简单的一个例子来说，如果比如一个处理模块只有100兆的处理能力，而我们的数据输入有300兆，一个从中间肯定中间有缓冲器是吧？然后才能把数据处理完，对吧？如果你这样速度肯定是无法达到的，你可以做成三个100兆的这种处理模块并行起来，这时候你前面就必须加一个串并转换，后面就必须加一个并串转换，这样子两个才能够并行起来，对吧？然后就是另外一种，就是来速度来换你的面积，你可以牺牲你的速度。当你的芯片设计的容量太小了的时候，发现你不够了，你怎么办？我降低我速度，把一些复用的东西，把一些可以重复的东西复用起来，把一些重复的模块复用起来，让它来实现同一个功能。这就正好和我们的面积换速度来相反，就是把这些并行模块进行复用，以减少面积。从理论上来说，只要你有足够的存储器，你总能把并行的功能用相同的模块来复用的，对吧？你这个是肯定的，因为你存储器足够，我就把所有的数据不停的存就行了，对吧？我就把那些数据不停的存，存了我再处理，存了我再说，存了我再处理，就用一个模块，我处理不过来我就存起来，处理不过来就存起来，这样我就能保证我的所有的那些重复的东西都可以被复用起来。好，但是你要做的事情也很多啊，需要优化好存储器的管理，节省一些存储器。这个工作其实也并不是很简单。好，这是一个速度换面积，面积换速度。咱们在实验过程中，并不是严格要求说我要你速度达到多少等等这样，但是我们会说，如果两个比如各个组之间，你的速度比较好，容面积比较好的话，我们可能会觉得作为一个参考目标，参考一个指标，说你设计的比较好，对吧？我们因为没有什么特别完善的一些那个特别好的一些评价指标，但是你的这个速度和面积肯定是一个非常量化的一个指标了。如果一个人跑20兆，肯定会强于一个跑1兆的一个同学，对吧？这是一个基本的一个东西。然后第二个就是考虑功耗了。这功耗就是，咱们现在用手机都知道，越省电越好，能待机时间越长，是吧？为什么呢？我们那时候他们因为所有的这种硬件设计，现在都考虑到功耗了。功耗已经成为硬件设计中的一个
重要的一个问题。咱们在做设计过程中，也要考虑到我们的功耗，这功耗主要去考虑动态功耗。这动态功耗与什么有关呢？与你的逻辑翻转的频率成正比。你的逻辑翻转的越多，次数越快，它的功耗就越大，是吧？所以为什么会有格雷玛，明白了吧？为什么格雷玛出现了？格雷玛每次只翻一位，是不是啊？在数学课上学格雷玛，为什么大家都觉得，哎，为什么又会有格雷玛这样一个东西？它格雷玛的出现的原因是什么？因为它只翻，每次只翻转一位，它的功耗可以做到最小，而且可以最大限度的降低我们的那个尖峰信号，就是我们格雷玛的。所以在我们设计状态机的时候，尽量使用格雷玛来设计状态机。就是这也是跟你说，这样就可以尽量降低我们的那个翻转次数，然后降低我们同时翻转次数，来把我们的那个功耗降低。我们这个实验版，我试过，如果说我把所有的信号以50兆以25兆的频率不停的翻转的时候，我会发现我的电源根本就吃不住，我10瓦的电源根本就吃不住。10瓦什么概念？一把电烙铁刚好就是10瓦。明白吗？一把电烙铁就是10瓦电源。你要是写一个东西不停的这样翻转，电源根本就吃不住，因为它在不停的吸电流、吃电流、不停的吃电流。这就是我们的，所以说功耗，我们设计功耗，当然大家不会有人闲着没事干吧？所有的 I/O 都翻转，不停的翻转着玩。然后就是总结起来，就是我们在设计过程中尽量不要让所有的那个单元同时翻转，避免我们的过大的功耗。因为过大功耗之后，这时候我就不好预计说是，什么的问题，因为你电源会导致你整个工作不正常。就是格雷玛的例子，传感器分配为什么选格雷玛？另外一个原因就是减少尖峰，另外一个原因就是降低我们的动态功耗。好，第三点就是我们的硬件原则了。硬件原则什么？在我们用 HDR 硬件描述语言来描述我们的硬件实现的这种数字系统的时候，首先应该考虑的是硬件实现，对吧？我如果能拿硬件实现的，我一定要有硬件来实现，不要说我写一个程序，我说哎，我拿软件，我等会儿再用程序来实现它，再用一些软件的方法来做。我们是做硬件的一些东西。然后就是你设计过程中程序的可读性一定要非常好，而必须要以硬件的实现为前提。比如我写一个东西，写一个硬件东西，它压根儿就不存在这样的硬件与这样的东西与硬件存在，这样的对应的，比如说我写一个东西说强制它 A 5纳秒之后付给 B， 你说这样的硬件能实现吗？没有这样的硬件能够做到说啊，我5纳秒之后再把这个数给你，因为这个延迟是不可控的。那只能说实现的时候它是算多少是多少，所以这种5纳秒这种语句不要用它，它只是作为仿真时候说啊，这是一个仿真手段来用，不要实现一些硬件不要写一些硬件不可能存在的东西，尤其是用 Verlog 写代码的同学，这点最容易出现这问题，并经常会出现一些代码做出来是无法用硬件实现的东西，这时候是无法来解决的。我等会还会讲一些经常会碰到的几种情况，用 VHDL 就用这种情况。然后 HDL， 我们在写 HDL 语言的时候一定要脑子里想到的是，我们描述的是硬件的结构和各模块，是一个硬件的模块，是一个硬件的东西。虽然它的行为可能是一个软件描述的一个形式，是一个行为描述的一个东西。你在我们不管，虽然你对这个硬件的行为非常非常的清楚，对吧？你可能对这个行为非常非常清楚，但你有一点你必须得记得，我设计的是一个硬件，它的结构我脑子里至少得要有，明白吧？不能说我设计了一个东西，它功能对了，我不知道它结构是什么样，那时候你就根本没办法进行调试了，因为最终生成的是一个硬件，你都不知道它是内部什么样，你就更别想了。就和我们在做 CPU 的时候，你都不知道 ALU 还有计算器堆是怎么工作，是什么东西，你来写这样一个 CPU， 你肯定是写不好的。虽然它可能功能会比较简单，就比如我们的 ALU 就算一些数，两个数输入，根据操作码输出一个结果来。但我们如果说不知道，哎，它这 ALU 是两个输入一个输出，它的结构大概是什么样的，你根本不可能做出这些东西来，你调试起来会非常困难。你有了对硬件结构的
还有它内部的本身有些清晰了解之后，你才可能说我把它进行描述好。注意避免软件思维，明白吧？一定要避免软件思维。我说，哎，我的很多同学在写完代码之后都会问我说，我读完这个东西之后的，很对啊，我一步一步读完都很对。但它不是硬件东西，它不是，因为你在软件来读，它一步一步是对的，但是你硬件上它没有这样的东西，你读完对它就不能实现，这是很正常的一个事情，对吧？好，然后就是一个系统原则，在我们的设计过程中，一定要从全局来考虑我们的问题，最好有一个设计过程中一开始就想好我的整体架构是什么样，我的各个连接情况什么样，有这样一个简单的图，然后对你以后的设计会有很大的帮助。如果你认为个人的能力很强，不需要这么想，我也不会有其他的意见，只要你最后能跑起来就行。然后你应该从，我建议就是从全局角度考虑我们整体的架构，比如对那种模块的复用啊，还有合理组织，你的这些合组织远比你对小部分代码进行推敲来了你的所得的那个对你系统提高要大大的多，因为你整个结构是最影响你的结构，一旦确定了，你整个的你的设计的基本的一个情况就已经基本定了。然后你设计前还有一点，你至少对你能使用的资源要有一定的了解吧，不像设计软件的时候，我只知道啊，当然对嵌入式例外了，在我们写软件的时候，很少有人会考虑到啊，我的内存够不够了，我什么够不够了，这些我们都是需要考虑，在硬件中尤其要考虑说我有哪些东西可以用，我怎么样能把它用得更好，它的要求是什么，还有我能做的它的速度等级是什么样的，我不能对它有过分的强硬的要求。我的比如我内部的 RAM 只能跑多少兆我就用多少兆，它位深度是多少我就用多少，不要说我用的，不要用一些我们不可能的，或者是少用了也不太好。然后首先我们讲讲我们的那个 Xilinx 的，就是每一个就是 Slice 的，然后 Arthur 的每个就是 LE， 还有一些自带的一些 Block RAM 单元，这个是我们肯定要用着的，当你在做那个 ROM 的时候经常肯定会用它。还有你做 CPU 的过程中，如果你内存访问不对，你不想做内存访问，你可以直接用里面的 Block RAM生成你的内存， Block RAM 里面还可以放入你的所有的指令，对吧？这样你内部调，你相当于你的整个 CPU 都在 FPGA 里面，你的连 RAM 都在里面，这样你调起来是最容易的，因为你之后不知道你外部的 RAM 工作对不对的情况下，你可以直接拿这个方案来做，这是最简单的，对吧？但到了后期的时候，你要做 ROM 了，你要做 bootloader 了，这东西也是必须的，对吧？好。然后就是我所有的布线资源是什么样，我的布线资源是什么样，我能 IO， 我的时钟有哪些， reset 有哪些，这些都是我能知道的。还有我的输出，还有我的登记，还有可配置的 IO 单元，还有时钟资源。好，最后一点就是同步设计原则。在目前条件下采用异步设计，当然现在大家都在提高，其实说我应用异步设计，我所有的时，我的那个，因为我如果做四寸六线的话，我的同一个时钟在做事情的话，就会有导致有些时间用的短，有些时间用的长，大家都得用长的这个时间，就同步的，对吧？如果用异步的话，我就可以用不同的时钟来控制这个事情。咱们目前不要这么做，因为我们还没有特别好的软件，也做的他们的软件也做的不好，什么都不好，特别还是我们就是同步的一个东西，而我们所有的 FPGA 芯片都是以同步电路优化而产生的。但从 S 角度来说，那个同步比异步更耗我们的资源，它资源用的更多。然后从资源考虑上，就是要优化两种资源的比例。另外同步时序有好处，就是它所有都是同步的，就毛刺没有毛刺，信号也比较稳定。但是它有它的坏处，就是我的延时比较大，因为我所有的信号都要等到同时来了，我才能做，对吧？好，下面讲讲我们的设计流程，如何做一个 IP 的设计过程。设计就是这最简单的，最基本的要有你的输入，是吧？你设计的整个输入可以有设计输入和综合，就是可以以原理图的形式画出来。我们的顶层文件一般建议大家用把你的模块都弄好之后连成线，以后自己也好看。
至少实验报告是好看点，有一个整个的一个结构图在上面。然后另外一种就是用语言描述，你底下底层模块可以用语言描述。不建议大家把整个 CPU 写成一个文件。有人的确这么干，1000多行，接近2000行的 CPU 代码，用了一个 VHDL 一个 entity， 然后一个 architecture 在里面用了无数的 process。当然，对大牛来说，他能处理过来。但是对绝大部分同学来说，我是已经超出我的阅读能力了，这种代码我直接不看，我就给他让他自己处理去，我无法看懂这种代码，因为太多全是同步的一些 process， 我得一步步推敲才能推敲出他在到底在干了啥，有可能信号被综合，有可能这些信号一旦被综合，它综合没了就不存在的这种情况，所以说不建议大家做那个特别特别的大的一个 process。你可以把一个文件拍的小一点，模块做的小一点，不要做那种特别大的模块。当然，对一些思考能力比较强的同学，这也是可以的，锻炼锻炼脑筋也是不错的，对吧？然后那个第二种就是设计实现了，有了我们的逻辑图，有了我们原理图，还有我们的硬件描述语言，我就可以进行综合，然后生成我们的比特流文件，下载到我们的 FPGA 中。什么是综合呢？就是把我们 SRAM 的那些内容生成出来，对吧？然后下载到我们就放到 SRAM 中，然后可以查出来，就把那个 LUT 查找表给查出来放进去就行。然后这是不是？然后中间有一个重要的过程，就是我们的设计验证，有门级仿真，还就是下载。这门级仿真就是做我们的每一个仿真过程我都会讲一下的。好，设计输入和综合这部分。首先第一步，你要做的就是方案论证、系统设计和 FPGA 芯片选择，这些基本的功能得做了。然后输入就是把我们的系统或者电路以某种形式输入给 EDA 工具，让他知道啊，我要设计个什么。然后创建设计之后，就可以进行简单的功能仿真，这也叫做前仿真。功能仿真能够仿真出来你设计的功能是不是对，但是对你的时序啊都没有进行设计。因为他不知道你设计的时序对不对，对吧？因为他不知道你的延迟会是什么样的，只有你有了芯片、有了硬件，他才知道啊，我可以把它反标注回去，告诉我啊，你是什么样。这个是在我们在实现之前对所有的电路进行功能的验证。然后综合就是把我们较高层次的那个描述转化为较低层次的描述，这些咱们就不用管了。然后还有一点就是层次化设计，对原理图还有 HDL 的输入都非常重要。你可以把我们的设计概念化一点，就是设计的更加漂亮一点，因为你可以一层一层来做，然后对我们分代码来说比较容易，因为一个组的同学可能互相要都写代码的话，你可能需要说啊，我写的不一样，他写的另外一部分，我们如何进行划分，这些都是我们就要做的。还有使调试更加容易，你可以把每个模块单独调试完全正确了，你可以再放到整体中，就保证一下我这块模块是对的，就我们的 IP 盒一样。然后使设计的不同部分更加容易融合，比如那个原理图啊 HDL 都能融合起来。你可以进行个别，可以对个别模块进行更新，然后你只要它的接口设计好了，减少我们优化时间。好，还有一个约束，如果我们想要对设计中的时间参数，比如说我哪块的设计时间太长了，或者是我要把某个东西放在某个地方，我们都可以对它进行约束，叫时间约束或者布局约束。我可以约束说，我从 A 到 B 的时间一定要小于几纳秒。如果它能帮你实现的话，它会找一条这个路径来满足你的需要。因为我们的就是个查找表，对吧 ？FPGA， 它会可能的它走的形式是不一样的，它路径是不一样的，它会找一条符合的路径来满足你的要求，这样子。它可以，你可以就是加一些约束，咱们在做的约束，你可以加一些时间约束呀，或者什么硬实或者什么约束，还有一点约束，就是我们肯定要用到的约束，因为时间约束可能大家可能 EI 肯定不会用它了就，但是有种约束我们肯定会用它的，指定我们的这个管脚，对吧？我把我的管脚指定到哪儿是我的是一约束，因为我把在电路板上我已经把这管脚指定到。已经放连硬已经实实际际的连在那儿了，你必须要把你的这个 IO 连到那个管脚上才行，这个 IO 就被你约束住了，对吧？否则的话，它会挑一个最方便的地方放，否则现在的话，它只能放到我规定的那个位置。所以说，我们的每个表上都会有这样一个东西。
还有一个就是模块布局，我可以把一个模块放在某个位置，还有时序布局，就是时间的要求。好，大家休息一下。